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腾，现在是早上6:20哦，已经装好车了，等下准备出发。今天是去远一点的地方，大概有52公里吧，是一个粉丝朋友叫做的。真的应了那句话，你若信我，三言两语便可成交；你若不信我，我就是把上下五千年给你说个遍，那也不济于事。之前和他聊，我报我的价给他嘛。然后我说这路程有点远，你看我这边如果没有优惠力度的话，你还是找本地的人做吧。他说不要紧，你上来嘛。然后我就上去了，现在出发。出发出发了，这里一车工具啊都装满。走了。早晨早早起，早起的鸟儿有虫吃。现在6:00多，快7:00了。但是现在还不是来到那个工地，我现在是来到阿龙这里而已。因为是这样的，我等另外一个朋友，他是从玉林那边过来嘛，路程有点远。所以就先我们开一部车上去得了，就开我那部工具车上去得了。他另外一部车我就想放在阿龙这里先，他这里地方多啊，到处那么宽。然后呢我们上去的话就是从那边仁东那条大路直上去。现在我等一下他过来，我们就马上出发。不得不说阿龙选的这个地方真的不错啊，这个环境真的是好啊，空气清新，鸟语花香啊，而且地方这么宽，停车非常方便。现在我这个朋友来了，我们出发，还有40多个公里。1公里后向右前方行驶，进入417线道。现在经过近50公里，我们来到这里了，搬东西。吃了吃了，我们吃早餐了。现在已经搬好工具了，现在快9:00了，现在我们直接开工，要抓紧时间一点，因为路程有点远。这种我们采用的是钻孔啊，这是3825祥云管1.0，这方管钻孔是很好的，圆管的话钻孔就说凹呀。Thank you.
姐给他冲。现在完工了，这个胶套是一定要套了，不然这里很锋利的缺一玩这个手啊，马上就要你受伤。套完就收工走人。现在五点多快六点了。收工。现在一堆东西终于收工了，有点累啊，不过这个客户非常好讲，又补贴邮费的，又好烟好酒的，又有红牛喝，真的是非常感谢。现在就准备回去了，我之前搞货拉拉那个想法是错误的，我以为说来这边工作啊，又顺路接一个单又跑回去，其实那根本就不可能，抢不到单的，加上这么多东西在这里也不好去拉了，现在回去了，回到也晚，应该有点晚了，还有近60个公里。